近来有网友在社交平台晒出一组佟大为工笔画风格全家福，一家五口共聚一堂，整整齐齐出镜，画面温馨美好十足。关悦携两女儿身穿旗袍惊喜出镜，母女三人演绎同款温婉淑女。佟大为与小儿子身穿同款灰色长袍，坐在竹椅上的他手拿拨浪鼓开心逗儿子玩耍，目不转睛的注视，看起来父爱爆棚。刚刚享受完爸爸宠爱的小王子，转身便又和妈妈有爱同框，真乃家中团宠。佟大为一家五口变换站姿再合体，身为一家之主的佟大为怀抱儿子坐在中间，前后左右被三个大小情人包围，脸上挂着美滋滋的笑容，简直就是人生赢家呀。佟大为携三个孩子出镜，12岁大女儿出落得亭亭玉立，手拿鼓扇歪头靠在爸爸肩头，颜值气质俱佳。佟大为四岁小儿子还担任出镜，双手捂嘴偷笑，俏皮可爱，希望他们永远幸福快乐。